和珅作为乾隆皇帝的宠臣，在乾隆在位时期，权倾朝野，地位仅次于皇帝。在乾隆驾崩后不久，嘉庆就立刻抓捕并赐死和珅。难道他就不怕和珅多年来培植的党羽势力吗？下面详细解释嘉庆为何不惧和珅背后强大的党羽势力，如何在短短的15天内顺利解除了和珅权力的同时，又不引起政局的巨大动荡，并最终将他赐死。其实嘉庆完全效仿了康熙的高明手段，整个过程让人叹服。和珅的权力巅峰始于乾隆让位嘉庆的第二年，即嘉庆二年。乾隆实际上非常贪恋权力，他是让位不让权。虽然在名义上让位给儿子嘉庆，实际上军政大权还都掌握在他的手中。嘉庆二年的时候，乾隆由于身体健康原因，导致了他的语言能力出现退化。乾隆害怕儿子嘉庆这时候趁机夺权，于是他就想到利用和珅来防止嘉庆夺权。因此这就出现了只有和珅能揣摩乾隆的心意。在乾隆语言上交代不清楚政务，嘉庆都听不懂的时候，和珅来代为传达。就这样，当时每天朝会的局势就是乾隆坐在龙椅上，和珅和嘉庆分站乾隆两侧。文武百官朝跪乾隆和嘉庆的时候，稍带着连和珅也就一起跪了。当乾隆想用嘴传达旨意时，和珅就代为在旁边转述，嘉庆都得老实在旁边听着。所以名义上的皇帝嘉庆，他的权力被乾隆通过操控和珅所架空，和珅就如同摄政一样成了名副其实的二皇帝。就这样，和珅一直架空了嘉庆近三年的时间。由此可以想到当时的嘉庆有多么憎恨和珅。和珅当时权倾朝野，几乎如同摄政王一样，很多朝廷官员都屈服于他。比如他原来的咸安宫官学老师侍郎吴省兰，以及左都御史吴省亲兄弟俩，最后反而无耻地拜他为师。由此可见他在朝廷中的势力有多么强大。不过和珅的势力再强大，也终归有政敌。只是真实历史上和珅的政敌可不是电视剧中演绎的刘墉和纪晓岚。历史上的纪晓岚虽然没有依附过和珅，但他与和珅关系其实十分亲密，两人是亦师亦友。两人都非常有文采，经常互赠诗词，关系十分亲密要好。历史上的刘墉虽然瞧不起和珅的人品，但也没有敢正面与和珅作对。历史上的刘墉为人圆滑，是个官场老好人。可是与刘墉关系亲密的御史钱锋和尹壮图却敢于检举揭发和珅，后遭到和珅的打击报复。这二人先后被罢官，还险些遇害。从此之后，刘墉更加不敢招惹和珅。当然，真实历史上的纪晓岚与刘墉这两个人主要还是权力地位与和珅差了一些。纪晓岚在乾隆时期没有出任过大学士，最高官职只到左都御史和礼部尚书，而刘墉在乾隆后期出任大学士，可是却始终没有进入军机处。清朝的大学士不进军机处，不能被称为真宰相，所以他们俩的权力地位与和珅不可同日而语。当时真正敢与和珅作对的人其实也不少，主要以大学士兼军机大臣王杰和董诰，以及嘉庆的老师两广总督朱圭为首的汉臣士族集团，还有以出将入相的阿桂和福康安为首的满洲贵族集团，这两拨人是都敢与和珅作对的。阿桂是乾隆时期的名将，为乾隆的十全武功立下过赫赫战功，在外统兵能当大将军，回朝能当首席大学士兼领班军机大臣，可以说是深受乾隆的喜爱和器重，能够出将入相。而阿桂十分鄙夷和珅的为人，他手下的人也经常与和珅手下的人互相弹劾。但是阿桂比和珅大了30多岁，和珅得势之后，阿桂已经年迈，对和珅是心有余而力不足。嘉庆二年的时候，阿桂去世，
也是在他去世之后，和珅才有机会成为首席大学士兼军机大臣。福康安是乾隆朝后期的名将，他的姑姑是乾隆一生挚爱的富察皇后，他的父亲是乾隆初期名将傅恒。他的家族出身极为显赫，再加上颇富军事能力，所以他也成了继阿桂之后又一位出将入相的满洲贵族。而福康安与和珅不和，主要是在于二人在乾隆面前争宠。福康安有着卓越的军事才能，而和珅有着优秀的政治才能和理财能力，乾隆对这二人都是非常喜爱。虽然福康安与和珅不和，但是他们俩人的弟弟却互相依附于对方。福康安的弟弟福长安从政，在政务上需要依附和珅谋求晋升，而和珅的弟弟和林从军常年作为福康安的副手追随其统兵征战，因此在仕途上福长安依附于和珅，和林则依附于福康安。实际上福康安的年纪与和珅差不多，二人算是政坛的对手加敌人，但是福康安受命却不如和珅。在嘉庆元年的时候，福康安回军途中积劳成疾，染病去世。福康安和阿桂的相继去世，使得和珅的势力越来越强大，这也使得在和珅权力巅峰时期，真正敢与他对着干的只有王杰、董诰、朱圭三人为首的汉臣士族集团。王杰是清朝历史上第一位陕西籍科举状元，他是陕西韩城人，自幼就十分聪慧，当官之后为官清廉正派，能力非常强，还能说会道，所以很受乾隆的器重和赏识。王杰曾出任过尚书房总师傅、东阁大学士、军机大臣，他也曾当过嘉庆的老师，其身份地位权力与和珅不相上下，而且王杰也是当时汉臣中唯一的权力地位能与和珅相差无几的人，并且也十分受乾隆的喜爱和赏识，所以汉臣想斗和珅都会依附在王杰之下。在经典电视剧《铁齿铜牙纪晓岚》中，剧中很多纪晓岚讽刺嘲弄和珅的事情，其实大多是出自于历史上的王杰身上。王杰算是在当时朝臣中极少数敢在朝堂上公开嘲弄揶揄和珅的大臣，因此和珅特别憎恨王杰，经常构陷于他。不过由于他也很受乾隆赏识，所以即便和珅也拿他没辙。而董诰不像王杰那样敢与和珅正面起冲突，董诰为人沉稳，为官清廉正直，虽然他对和珅不满，但他通常都是伺机阻挠反对和珅的想法，不过分与和珅正面起冲突。另一个敢与和珅正面起冲突的就是朱圭，他是乾隆和嘉庆两朝著名的清官廉吏，他曾经担任尚书房行走，这个职务的主要职责就是教导皇子们读书，而正是他主要负责教导还是皇子的嘉庆读书，所以他是嘉庆的老师。朱圭为官正直清廉，刚正不阿，自然与大贪官和珅水火不容。在朱圭的影响之下，嘉庆自然对和珅不会有太大的好感，再加上后来乾隆还通过和珅来架空嘉庆，更加使得嘉庆憎恶和珅。乾隆59年的时候，朱圭受和珅的排挤，被外调为两广总督。朱圭出任两广总督时，正好那时候的英国就已经想把中国当肥肉吃，已经开始在广东地区向清朝倾销鸦片。朱圭到任之后，立刻就认识到了鸦片的危害，他果断下令禁烟，并组织军队击退企图进入广东的英国军队。与英国的军队交战之后，朱圭就认识到了清朝战舰与英国战舰的差距，因此他在执政两广时期企图大力发展广东的海防军事力量，努力制造先进的战舰。为此他还把自己一年的所有收入全部捐作军费，以此来支持清军打造战舰。朱圭在广东的所作所为让乾隆对他十分认可和满意，因此
乾隆打算将他调入内阁，出任大学士并兼军机大臣。和珅得知乾隆有这个想法之后十分害怕，和珅害怕朱圭得势之后对自己不利，因此和珅就在乾隆面前多番构陷朱圭，这最终导致了朱圭从两广总督任上不仅没有升成大学士兼军机大臣，反而被降为安徽巡抚。朱圭被调离广东之后，也导致了广东的海防力量没有再得以发展。乾隆错过了一次让清朝海军崛起的机会。嘉庆元年的时候，乾隆准备调任朱圭回京出任大学士兼军机大臣。嘉庆得知这个消息后，在乾隆还没有正式下通知的时候，就先写信祝贺老师朱圭升任大学士兼军机大臣。和珅就趁机在乾隆面前毁谤嘉庆和朱圭，称嘉庆趁机笼络人心，想从乾隆手中夺取皇权。乾隆很生气，幸亏董诰在旁边替嘉庆和朱圭说好话。虽然乾隆没有深究嘉庆和朱圭，但是也因此朱圭没有晋升，而是被贬到安徽当巡抚。在经过这件事之后，和珅明白嘉庆的地位无可撼动，因此他开始对嘉庆转而采取讨好的态度。只是经历这些事之后，嘉庆越发厌恶和珅，所以嘉庆表面对和珅表示信任和赞许，实际在内心中却并不吃和珅这一套。乾隆去世后，嘉庆立刻效仿康熙，突如其来地拿下了和珅。就在当时和珅权势滔天的情况下，乾隆去世之后，嘉庆如果不立刻拿下和珅，等到给了和珅纠集党羽的机会，那么嘉庆很可能会被和珅架空。其实说到最后，还是和珅权力过大，已经威胁到了皇权。这就像当年康熙除鳌拜一样，顺治临终时一命索尼、苏克萨哈、鄂必龙、鳌拜四人辅政，康熙继位时年幼，没有办法才这么安排辅政大臣。但是由于索尼年老，苏克萨哈威望不足，鄂必龙又很庸碌，最终使得鳌拜一家独大。到后面鳌拜大权独揽，已经严重威胁到了康熙亲政。而康熙对待鳌拜就采取了出其不意的策略，他突然利用一群不苦少年，在毫无征兆的情况下擒拿了没有准备的鳌拜。这就是出其不意，快刀斩乱麻，康熙的这个策略非常正确。嘉庆也是在老师朱圭的教导下，想到了效仿康熙出其不意的策略，不给和珅及其党羽反应的机会，立刻将其抓起来。回看嘉庆抓和珅，就能明白有多么出其不意。正月初三，乾隆去世。在乾隆咽气之后，嘉庆立刻以皇帝身份命和珅与其主要党羽傅长安主持操办乾隆的丧事，并且在乾清宫替乾隆守灵。要知道乾隆生前是非常宠信和珅，嘉庆如此安排让和珅无法拒绝，并且嘉庆还特意安排八哥永璇带领宫廷侍卫在乾清宫护卫。其实嘉庆表面声称护卫，实际上就是派哥哥永璇去监视和珅。安排完这些事后，嘉庆立刻又对外下诏褒奖和珅，称和珅这些年劳苦功高，对乾隆极为忠诚，又要负责操劳乾隆的丧事，对和珅是大加赏赐。这样一来就麻痹了和珅及其党羽，使得和珅认为嘉庆不敢把自己怎么样，甚至还得依靠自己维持国家的运转。这样和珅及其党羽都被嘉庆一时麻痹。嘉庆还趁此机会立刻进行人事调整，把和珅的一些主要党羽，比如吴省兰、吴省亲兄弟等人明升暗降，调离重要职能岗位。同时嘉庆还立刻启用王杰、朱圭、董诰、刘墉这些没有依附和珅的官员，并且让十一哥成亲王永兴带着王杰等人开始暗中调查和珅的罪证。做完这些事后，到正月十三日时，永兴和王杰等人就已经把和珅的罪证调查得差不多了。嘉庆有了罪证之后，
就立刻派人到乾清宫把正在守灵的和珅和福长安抓了起来，很快又对外宣布了和珅20条大罪。当和珅的罪状一出，他的党羽都害怕了。但是这时候嘉庆又玩了高明的一招，嘉庆听从刘墉的建议，只追究罪魁祸首和珅，余党不究。嘉庆这道旨意一出，和珅的党羽们立刻安心，他们还主动出来认错，并积极检举和珅。所以嘉庆多亏听从了刘墉的建议，用了余党不究这一招，这使得清朝政局避免陷入动荡之中，也使得和珅彻底被其党羽抛弃。即便他的党羽势力遍布朝廷内外，他也是难逃一死。嘉庆4年正月18日，和珅在家中被刺自尽，此时距离乾隆去世仅半个月的时间。嘉庆使用的这一高招，当年康熙除鳌拜时也玩过，抓住鳌拜之后，康熙都没有杀他，念其为清朝开国的功劳，免其死罪，终身圈禁。鳌拜都没有杀，康熙自然也要宣布不追究鳌拜的党羽，这也是余党不究招数，避免政局陷入动荡之中。因此多亏了康熙除鳌拜给了嘉庆借鉴，嘉庆在老师朱圭等人的帮助下，才能做到诛除和珅，而避免政局陷入动荡之中的局面。